一位女士由荷兰带了一些名贵的郁金香种子，种在花园里面。开花之后，她发现里面混杂了其他的花朵。有一位种花好叻的朋友来到女士屋企，见到她邻居的花园里面有类似的花，就跟女士说，你的花园里面长出其他的花朵，是因为你邻居的种子飘过来造成的。女士问，啊，那怎么办？朋友说，你送些珍贵的郁金香种子给她。女士照着去做，没几耐，她和邻居的花园都长出了名贵的郁金香，彼此相顾，激发爱心，勉励行善，将最好的同人分享，一起享受美好的成果。